喂，你好，我刚在这里钓鱼，然后我钓了一具那个好像是人的尸体上来，是人啊，是人啊，我已经确定过了。钓人呢？对，是个人，你看嘛，我现在我已经确定了是个人。直播钓鱼竟然钓到了一具尸体，换作是你会不会当场吓晕过去呢？警方接到报案后火速赶到现场，发现尸体漂浮在河道旁，全身赤裸，是一名女性。当时那尸体呢？脸部和那阴部已经腐烂的了。由于尸体在水里浸泡了很长时间，加上没有任何参照物，给确认死者身份带来了极大的困难。他究竟是被人杀害后扔进水里的，还是顺着上游漂到这里的？警方心里充满了疑惑。突然，警方在一旁的草丛里发现了一顶头盔，看上去像是电动车或者摩托车驾驶员佩戴的。难不成凶手是骑着摩托车或者电动车进行的抛尸吗？毕竟这个地方非常偏僻，汽车开不进来。警方对附近水域进行打捞后，发现了两件男性外套，不远处的土堆上还有两个苹果，尸体脖子上绑着一根绳子，而且同时出现了掐痕和勒痕。经法医鉴定，死者就是被这条绳子勒死的。警方推断这里不是第一现场，破案的关键信息或许就在这根怪异的绳子上。之所以说它怪异，是因为绳子的捆绑方式很独特，就连见多识广的民警都没见过。法医对尸体进行仔细检查后得出了结论，死者年龄在35到40岁之间，身高160厘米上下，有过生育史，三颗门牙出现了折断。警方根据这些信息在附近走访调查，终于在一座加油站内得到了关键信息。根据加油站员工反映，一名38岁的女员工阿珍已经失踪好几天了，她和死者不仅身高吻合，就连三颗断掉的门牙也对上了，也就是说失踪的阿珍就是死者。警方随后找到了阿珍的丈夫阿良，没想到对方一看见警察拔腿就跑，难不成他这是做贼心虚吗？警方一个箭步追上去，很快就将阿良给控制住了。一番了解过后，警方排除了阿良的作案嫌疑。他之所以逃跑，是因为平时经常吸食毒品，三天两头就被送进公安局和戒毒所，已经对民警产生了条件反射。警方了解到，由于阿良不务正业，经常吸毒，所以阿珍和他的关系并不好，经常在外面夜不归宿。阿良对此已经习惯了，所以阿珍失踪后他并没有报警。眼看线索中断，警方只好从这根绳子上面着手调查，最终了解到，只有开拖拉机的人才会这么绑绳子。而阿珍所在的村子里，恰好有一名叫做老某的男子开着手扶拖拉机，警方立刻找到了他。在不断询问下，老某终于交代了自己的犯罪事实。原来他和阿珍原本是一对情人，可阿珍却花着老某的钱包养小白脸，这让老某感觉十分恼火，于是就趁着阿珍洗澡的时候用绳子将她勒死了，之后骑着摩托车来到河边抛尸。为了防止被人发现，老某还用自己的外套裹在阿珍身上，那两个苹果则是他用来祷告的，一是希望阿珍一路走好，二是希望警方不要找到自己。结果显而易见，老某终将为自己的行为付出应有的代价。